第37届全国学生剑道锦标赛3月30日于新竹县新埔国中热闹开打，亚太创意技术学院再度获得大专男子组得分赛和国冠赛冠军。成立不到2年的亚太学院剑道队击败台湾大学、淡江大学等传统剑道强队。选手周信之表示，比团体赛除了要有体力及技巧，战略也是获胜关键。在比赛当下，我们前三次一定积极的攻击，就是以得分为主，就是然后在第四支、第五支就会开始稳下来，就是能跟队友脱贫，或是从看对手的失败的地方找攻击的点。过关赛着重个人技巧，亚太学院陈君宇使出下虎策略，连续打赢四名对手。对到每一个敌人，其实自己心里还蛮紧张的，但是我就是尽量以可以吓唬人，先牵制敌人的动作的姿势，先去吓唬敌人，然后再看他有什么招式，然后用就是可以应变这样子。大专女子组部分，过关赛辅仁大学邱文启尽管最近练习机会较少，表现依旧亮眼，在决赛中连续击败东海大学五名对手，带领辅大拿下冠军。可能两三场、三四场，然后打上去，然后就是会越来越有手感，所以就是可能这样也是，就是然后要说服自己说他只是新手，或者他就是他不强，然后就是想办法让他，不是要让我赢。交通大学过关赛虽然表现不佳，但在得分赛决赛中，即使一度陷入苦战，仍以稳定步伐、强劲攻击击败智理技术学院和辅大，蝉联后座。记者陈彦慧、林佩文新竹采访报道。